嗨，今天要教大家做连小孩都爱的秋梨膏。首先，先将梨子清洗干净，皮不用削，直接切成丝，也可以用刨丝的，比较快。要准备红枣、姜丝、桂圆。红枣的籽把它剪开丢掉，全部都备料完成之后，就可以放锅熬煮，加入1000ml的水，搅拌搅拌，煮到梨子颜色变深之后，就关火过滤。过滤完之后，一样继续熬，熬到颜色明显变深、变稠了之后，就可以关火，倒入你准备的容器内。过程中看似繁杂，其实非常简单哦。一直咳嗽的朋友们，不妨尝试看看哦，再也不用担心没有梨子的季节没办法煮梨子汤了。希望这个冬天大家都能够健健康康的哦。我是飞轮妈，拜拜。